好恐怖啊！佢黃冠，玩七角啊！这个人好像大佛，坐得好好端正。这叫金刚经，这应该还有。坐在那边更像佛像。禅宗大师。对，就很像禅宗大师哎，这个。七角。看到什么宝贝？两个轮流拍地。嗯。看到什么？不知道。我看到另一个这样子。你个扑街子！套下去一点。漂亮啊！晕狗晕狗。缘分，这个没办法啊。对，除非你跑到那个另外一边。不要跑，不要跑。那等下会上来的，等下很快就上来。天早，被蚊子咬的。我觉得低压是比较没有那个比较大袋子的那个比较大没办法做他就给他抢那我们要找妈妈还有要给他抢不晚了，不晚了。